Resultat ya hani kasa kunche你不下你送不下掉了吧他你送不下掉了。那么今天是这个第3堂课。那么今天继续是说到，就是这个上一堂课没有说完的这个中国古代易经的这个程序，还有一些方法。在上一堂课，我们讲说了一些中国古代易经的一些情况，那包括了它的历史、程序，还有易师，还有分工等等方面的内容。那我们把中国古代呢易经史可以说大致分为了4个部分，所以下面呢，为了方便大家更容易了解，有个更完整还有和清晰的一个概念。所以呢，我把这4个阶段当中的一些具体的时间呢写在这里面。所以透过这4个阶段可以看出都发生在这些年代里。第一个是汉代起，所以这是第一个汉代。我们说这个最早易经或者说佛教在汉代这个时候兴起。那么首先是由这个西域而来的这样一位这样一个人叫硕佛，他翻译了这个《播州三昧经》。那么他是在这个公元179年那时候翻译的，所以这部经可以说是距今已经有1844年了。那么另外一位叫做浮陀跋摩，那么他翻译了这个大毗婆沙论，那么是在公元383年翻译的，那么距今有1640年，可以看到是非常非常早翻译的。再来第二个部分是隋朝以前的。但隋给了么中国就是啥的，刚才就是啥呢？他第一个拿到了因为呢，确信主令什么啥，没动手那在这个时候，主要的议场呢是演讲讨论会的方式的议场，所以有大概100千人参加的这样的议场。那当时的议师有鸠摩罗什、这个佛陀、跋陀罗，还有真谛，陈朝的真谛等等。那么像鸠摩罗什呢，他是在公元344年到413年的人。那么像他是距今1650年的人，还有像佛陀、跋陀罗，
就是佛陀跋陀罗。那么他翻译《华严经》的时候是在公元421年。那么再来真谛义师，他翻译这个《阿毗达摩俱舍论》的时候是在公元563年。那么距今也有1460年了。再来是隋唐时代，那么当时的议场是以这种专家研究集会的方式。那在那个之前是有1000人的议场，但是到了隋唐时代，那么那时候的议场人就锐减，那么就只有这个20-30人。那么最主要都是这些专家学者可以说是这种专家大师的这样的议场。那时候最著名的这个医师就是玄奘大师。那么他是在公元645年的时候开始译经，那么距今大约是1370年。所以也可以看到，这都是距今有1000年以上的时间了。再来第4个部分呢，就是宋代了。宋代的议场，那么距今也有1100年了。所以我们这里可以看到，这个中国议场易经的议场就是从汉代开始，然后一直到这个宋代的议场，所以有这么长的时间了。那么一般来说呢，这个佛教到底什么时候在中国开始弘扬，有不同的说法。那么现代学术界一般的认为，是这个依据《三国志》这样一本书里面，那这本书和《三国演义》呢是有一些不同的。那么总之呢，有这么一部著作叫《三国志》。那么有一个人呢叫做裴松之，那么他就写了一个这个注释，或者叫注引。那么在他的这个《三国志》的注引当中呢，就引了，在他的注当中就引了这叫《魏略》里面的《西戎传》呢，里面就记载到说，这个西汉哀帝在元寿元年的时候，大概是在公元前2年吧，当时呢就从这个大月支有一个使臣，当时呢也是在中国这个附近的这样的一个种族吧，或者一个族，一个国族大月支。当时呢他们就这样一国大月支，这个国呢就派了使臣呢，叫做依存。这个使臣依存呢他就被派到了中国，然后呢他就为这个当时的有一个人叫做景庐，他呢有一个名称叫西汉博士弟子叫景庐。总之呢就为他口授了一部佛经叫《浮屠经》。就总之呢，这个《三国志》的这个注当中呢，这个裴松之的这个注当中就有这么一段记载。所以这一段记载呢，相对呢是比较可信的一段记载。
所以可以说是公元前2年呢，这个可以说佛经或者说传入中国，或者说佛教开始在佛经开始在中国红传开始的时候。所以总之呢，从这里呢，我们不难看出这个中国这个古代易经的4段时期，是历经了几百年，将近1000年的发展还有演变的。所以可以说，中国经典古易是很有历史、很有渊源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接着上一堂课的这个内容呢，继续讲解。那么在上一堂课，我们讲了汉代之后，还有隋朝之前呢，直到这个唐代的这个易经的一些情况。那么讲到唐代的易经，就不得不提到唐三藏，就是玄奘大师。在他的译场里面，虽然只有20-30人，只有这么多人，但是这些译场里面的译师呢，都是精英中的精英，这个大德中的大德，而且每个人呢都有这个明确的分工，而且是有这个严格的这种系统，就是有这种很严格的这种体系来进行翻译的。那具体来说，这个译场当中，这个到底译经的这个过程是怎么样进行的呢？所以接下来就来基本上介绍一下这个唐代易经的翻译的几个程序，这个过程。다 유림 수미에 나로네 다 당보대 가르스라비나 당보대라 다 那么 로자와주 首先第一个过程呢，就是主译，有的时候呢也称为译主。다 전화도도디 아주 베개나 라비나 로자와주와 다지 저 유리기 조세 안 다 들리지 과르샤 제가 대바 베개나 더 대부르지 교회이나 로센스 교회나 지금에도 삼청도 다 로센 되게 대다 베미스비 개심사도 로센도 다 간다 로자와 这一位主要的翻译是非常的重要的。那么因为到时候要说在经典上写说是谁翻译的时候，都会写上的是他的名字，所以他是最重要的那一位。所以这一位主译呢，必须是精通三藏，而且呢，明练精通这个显密二教。他的工作有什么呢？就是在这个易经堂当中，对这个全体的助手，要讲说这个经典的要义、经典的要旨。当时的翻译的这些助手们，可以说都是精挑细选过的这一些专才，而且都是这些大德，所以呢，对于他们其实并不需要每一字每一句为他们讲解，
也不需要每一字每一句为他们分析。所以呢，彼此可以专门呢就那些针对范本上那些难解的地方啊，或者说奥义上做比较深入的一些这种讨论。所以这种的方式呢，被称为什么呢？中文就叫做严复优质。那这个意思是什么呢？也就是不断的这个研究，然后去不断的审查里面的深意，里面的奥义是什么。所以从他们的这种讨论、这种研究方式来看，所以可见得他们是很偏重研究的。这是第一个程序第一个部分就是主义。再来第二个程序呢次序是那么在翻译告一段落之后，他们呢他们会接着呢将当日这个主义他讲解还有这些助手们互相讨论之后的这些记录，全部呢都送到这个论文的地方去。就是要送到这样的一个论文的这个地方去。然后呢，有在这群负责文笔的人呢，再根据他们这个整理成这个汉译的，再整理成一个汉译的这个初稿。就当时记录是有记录成这个中文的，但是还是要透过这样的论文的这群人呢，再把它变成汉译的，整理成这样汉译的一个初稿。那么这里呢，就我个人的一个经验来说，比如说从藏文翻到中文的时候，譬如说在依照藏文来做解释的时候，一字一句按照藏文每一字句去做解释。举个例子来说，要举什么例子呢？譬如说普贤行愿品吧，譬如说普贤行愿，普贤然后行愿，然后每一个字都去解释，然后接着记录，然后都依照藏文的这种不管是文法也好，每一个这个虚词然后名词都把它记录下来，这样记录下来，然后用就是译成中文记录下来，那变成了这样一个记录。
但是呢，接着都还是要润过一次。如果不去把它修润过，如果只是直译，完全就是依照藏文的那样的次序，然后那样子记录下来的话，那可能是会但一开始呢，总是记录呢，是得要一字一句记录下来的，那是很重要。那不然的话，是可能会有一些遗漏的哦。总之，刚开始他们也是这样，你必须要将当日讲解和讨论的这些记录都全部的记录下来，就好像玄奘大师主译刚开始讲了之后，那么所有的记录要记录下来。那接着第二个部分就是要把记录送到润文的地方去，然后呢变成汉译的一个初稿。那接着要送到哪里去呢？要送到这个一个地方叫正译处，就是要去可以说是一种校对吧。那么在正译处里面呢，那这里面要经过几个部分，有几个部门，有几个部分，一个是译理的专家，就是正译，在里面呢又有中国文字学的专家，中文的专家，就是叫自学。所以先是译理的专家叫正译，再来是文字专家、文字学专家叫自学，再来呢就是范文的专家，就是正范语文正范语范文的专家。所以透过润文之后，还要送到正译处，透过这样的3种专家，透过这样子的审查，译文呢能不能够表达这个原意？如果发现呢这个译文跟原文的意思有出入，或者有译错的地方，那么这个正译们他们又会加以修改，再送回这个润文那边去。所以这是第2阶段。那么第3个阶段是什么呢？那么这时候润文收到了改正稿之后呢，他再根据那个正译3种专家合译的修改再做文字的这种润色。为什么呢？因为正译他的工作是什么呢？他呢只是按照原文的义理，他的表达上去做改正，然后用字只是这样去做改正。他在用字上呢不一定是很典雅、很优美的。所以呢，在文字的语言还有修辞方面的这种润色问题，那还是得送回润文处去这个审查的。所以润文这时候看看修饰新的词藻会不会损害原意的表达，所以就是这样。润文处这是第2个阶段的，还有正译处第3个阶段的，他们是这样一往一来，他们是会有无数的回合的。다 된다 쉬다 그 지적 상계되게 지적 수에서도 된다 쉬다 단계 전개될 수 있다는 거로 다 된다 쉬다 전개되게 그 지적 수에 샤바되게 论文改好之后呢，会给正译处去看，但正译处呢看了之后，他主要去看说他们这样修改了，
文字变得很优美了。这个优美的文字有没有这个跟原文意思有没有出入或者译错？然后如果有不对的地方，又把它修改，又交给这个润文，那润文又去再看，这样修改之后又不会让文字变得不优美，然后再修改，所以这样子来回会非常多次。所以说，这样的第二、第三个步骤是交互进行的。所以这样的方式就叫做文虽定而复详，意乃明而重审。就是说，这个文字虽然都已经定下来了，但是你还是要反复的去详审。那么意义虽然都已经明确了，但是你还是要重复的去审阅。那么这其实是承接了这个东晋南北朝的时候，这个有一个旧规哦，叫做郑重校筹的一个旧规而来的。3년 거는 슈다 체베 룩스윙 버지요. 대 뉴진 체데 비즈니스. 탕게럽 걸이야. 예데 비고 인사 말해. 所以这不是只有唐朝时候有的这种规矩，其实这是旧规，是东晋南北朝时候就有的。比如说，当时唐朝玄奘大师在翻译《瑜伽师地论》的时候，当时译场的时候，总之呢，当时在翻译《瑜伽师地论》时候，那么当时呢，唐朝的宰相有一位叫许敬宗，那么在他所写的一个序言当中啊，就有一段记载。那这也是一段这个古文，那这里就不念了。大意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玄奘大师他是译主，当时呢，他的助手呢有几位？有6位，有比寿是6位，助手比寿是有6位，然后他的助手范宇、郑范宇是有1位，再来郑字呢是有1位，再来呢郑大义是有这个8位。再来呢，这个《瑜伽师地论》通篇，那么总共呢，负责这个缀文的那么负责这个缀文，可以说应该是修饰这个文字的吧。那么总共有7位。那么这7位呢，他们是各自根据这个篇幅还有章节呢，然后来进行分工的。
最后呢，再由唐朝的宰相，就是这位许敬宗，然后再奉诏，然后来监阅。所以可以看到，在《瑜伽师地论》的翻译，就总共有24个人在进行。所以可以看到，这是一种新的翻译方式。在这种方式之下呢，这个翻译的工作就比唐朝之前进步更多了。有哪些方面进步了呢？首先第一个，首先呢是助手，你可以看到虽然只有数十人，但是呢都有一定的这个职务，就跟从前这样有100位的听众中，只有3个人有实际的工作比较起来，实际上呢，这种新的方式翻译方式之下，这种实际工作的人数其实是增多了。在过去一场当中，虽然说很多人聚集在一起，但其实实际工作的人只有3个。看到了唐朝，看起来好像聚集的人不多，但是聚集的人每一个人都有很清楚的分工，所以实际的工作的人数是比以前更多的了。再来第二个有这个进步的地方是，就是这个翻译出来的东西，就是译本，它是经过不断的这个润色还有审查，所以它当然是这个更为这个精密的。那么虽然那个执笔的人还有审查的人呢，难免互相是会有争执的。举例来说，当时玄奘大师他的助手有一位叫做法藏，他也就是华严宗的这个叫做显首大师。当时华严宗的这个第3祖就是显首大师。可以知道他是可以说是这样一位华严宗的宗师。但是呢，他当时呢，就是因为他在笔受、正义，还有在论文上，因为见识不同，结果呢，他就出了这个异常，有这样的这个记载。所以呢，在当时异常当中啊，是常常会有这种出现这种更换助手的情况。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当时异常当中，彼此都是这种可以说精通佛学还有文学的这种专家，那么互相因为都是专家嘛，所以互相当然都会有这种争执的。互相当然都有自己的这种看法，还有这个见解。那所主要争执的是什么呢？其实主要也都是在经文还有义理，应该要如何翻译出来，主要是在这个上面。当然都不是个人的什么个人的事情上，不是的，都主要是在经文义理上要如何翻译，主要的争执点是这一些。那这时候的主义就很重要了。
他主要的工作就是要排解各种的纷争。那其实一般来说呢，翻译的时候有这种争执，其实对于翻译来说是好的，因为如果在翻译的时候有不同的看法，大家有一些不同的这些见解，不同的一些看法，大家能够说出来，能够做讨论的话，其实对于翻译是好的。不然大家全部都是异口同声的说这样子的话，反而是都同意的话，反而是可能没有办法翻出很好的这样子的译文。所以这种争执呢，是反而对翻译是有好处的。那么至于再来宋朝的这个易经的情况呢，我想这次就不多说了，那也没有太多时间。当然呢，想不到把这猪的，就说打把这的个97%是%下来，蛮多上场97%嘛，就刚嘛你自己%下嘛，刚嘛你自己%下。那我们大概先休息20分钟。打的呢想啦，的呢的选音，打的送入这有个单主动的选音。好，接下来要说一下就是古代易经的一个总结。那么之前谈了很多，那么以上就是中国古代易经的一些大致的情况，还有历史。那么我已经尽量的想要介绍的简略一些，但是还是占用了大概1天多，大概1天半的课程的时间。那么总之这次介绍就是易经花了这么多时间的主要的原因，那么有以下几点。那么其中一点是希望大家认识到，就是易经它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首先呢，它对易师各方面要求都非常的高，非常的严苛。那么要具备很多的条件，比如说这个易主，它必须要精通3藏，它也必须要精通这个显密。不仅如此，他的这个助手每一位也都必须要这个有所专攻。
这个比如说这个助手他需要是这个范文的专家，或者呢是这个中国古文字的这个专家，或者呢是佛教义理专家等等。所以译场可以说都是这个群英的荟萃，是这样一个大德云集的这样一个地方。所以我们现在能够读到的这些古义的经文，哪怕是一个字，都是经过了无数次的过去的这些古代的义师大德们哦，他们的斟酌、筛选、研究，还有他们无数次的这些探讨才选定的，而且是结合了很多这些学科的大专家们，他们一起会议之后才翻译出来的。举例来说，在玄奘大师他翻译的这些专家当中、助手当中，他不仅是包括了像是律宗的祖师，像道宣律师，还有像唯识宗的祖师，像窥基大师，还有像就是法相唯识宗，还有法相宗的祖师，还有显首大师，也就是刚刚提到的这个法藏大师，他也就是华严宗的祖师等等。那这每一位可以说都是这样一个宗派的祖师，或者说传承的这样一位大师。他们就像是藏传佛教当中的萨迦班智达、龙钦巴、宗喀巴大师等等，都不是等闲之辈。相对来讲这个水平、这个水准比较低一些的那样的助手吧，他们也都是来自各个大寺院的这些住持还有高僧呢。所以这个不夸张的这个说，我们现在能够读到的每一句经论，这些释文译文都是这些菩萨们过去的这些大德们，他们用毕生的这个学问还有修行们总结出来的。所以我们一定要珍惜还有重视。那要知道这些佛经是得来不易的，还有这些译文真的是难能可贵的。那么就像是西藏的甘珠尔、丹珠尔藏经，在开始文字经文开始都会有梵文是什么，然后再来藏文是什么，都会有梵文是什么，然后藏文，再来才是藏文是什么。为什么会有梵藏的这样子的列举出来比对？原因就有两个，一个呢就是能够知道这个梵文它的意思原来是这个，因为能够比对之下，能够知道这个梵文的意思是什么，这是第一个好处。再来第二个好处是什么呢？就是意念这个
过去的意识的恩德。那么因为我们不懂得梵文，那就是因为过去的译师他们懂得梵文，他们的恩德让我们能够懂得这个经文的意思是什么。当然，第三点啊，就是讲就能根据看得现在吧，怎么样吧？我给哪来？所以不是嘴上说说而已，是真的要说到做到。就是真的，当我们手中拿到这些经典，真的在看到、阅读到的时候，真的心中要想到，真的是得来不易，真的是要知道经文译文的难能可贵，心中要升起这种珍惜、重视的心。再来第二点是什么呢？我们要了解到这些译经啊，是这么的不容易，是如此复杂的一件事情。而且在这个同时呢，这也就说明了为什么古代的那些经典啊是这么有这种加持力，就是为什么这些古代的翻译出来的经典读起来那么的有感觉。有一种说法就是，哪怕是佛经中的一个字，都可以使人成就。有这样的一种说法。之前有这样一段说法，宗喀巴大师在世的时候，坚阿瓦就请问宗喀巴大师说，有一个嘎当这样的词，嘎当这个词的意思是什么？就请问宗大师，这个坚阿忍谦佩大师这样请问就坚阿忍谦佩被问到，坚阿忍谦佩就回答说，就是佛经当中的每一个字句都是这个嘎当，就是都不能够舍弃了。就是每一个佛经当中的每一个字句都是都能够当成口诀去做修持的话，那这就是嘎当的意思。那宗喀巴大师听到这样的回答呢，就非常的欢喜。那后来他听到之后非常的欢喜，就到了这个殿堂中，就对很多的殿中呢，就跟很多的这些弟子就说，这个格西对我的回答呢，让我给我很大的启发。他就说，这个佛经当中的每一字句都不能够舍弃，都是修行。他说的这句话真的是太真实了，太正确了，这真的是太重要了，真的是要点。就是佛经当中的每一字每一句都是口诀，就像这里说的，哪怕是佛经中的一个字都可以使人成就。所以如果不是过去的这些大德们、高僧们，他们是如此的可以说精益求精的吧，翻译出这些经文。如果不是他们那样的凝聚了他们那样子自己的这种证悟和修行，那这些佛经的译文有可能具备这样子的大加持力吗？是不可能的。所以一篇佛经的译文能够具备大加持力，那么
是必须具备的，无论是翻译成什么样的语文哦，那首先必须是要第一个精益求精的，很好的翻译出来哦。再来第二个就要具备，就是要凝聚自己的正悟和修行。所以由于具备了这几个条件，就让这样的这些译文能够具备很大的加持力。那么，所以举个例子哦，在中国禅宗里面很著名的这个一个大师，那禅宗在这个藏传佛教当中称为叫做和尚宗哦，但这个名称并不是很正确哦，它应该叫做禅宗，就是好，总之。那之所以藏传佛教叫和尚的这个见解，那最主要可能是当时有这样一个大乘和尚的这样一段公案吧。那之后在中国禅宗被称为叫和尚的见解。总之呢，应该翻译叫中国禅宗吧。总之，这个中国禅宗最著名的这个六祖慧能大师有这样一段公案啊，就是他，总之他是这位写了《六祖坛经》的这样一位大师哦。那这位大师呢，他其实呢是一个文盲，那他是不识字的，但是呢，他是一个上根器的人。那传说呢，他就是因为听到了《金刚经》中的一句话，叫做“因无所住而生其心”，那么就直接这个成就了。那这代表什么呢？那当然不仅是因为这个六祖慧能大师他本身就是这样一个上根器的人，但同时更重要的是代表了什么呢？就是在说明了这样一个《金刚经》这样的一部译文，它本身就具备了你只要阅读了或者说听闻到了，它就是一个能够具备大加持力的这样一部经文。所以如果这样一部经文如果没有大加持力的话，它也没有办法让一个人听闻到就能够得到成就。就是因为它是如此这样一个具有加持力才可能有这样子的能力。总之说了这么多重点就只有2个，就是一方面我真的希望将来我们各位在读到这些古代经典译文的时候，可以心怀感激感恩的心，就是在读这些经典佛经的时候，要觉得自己很幸运，能够今生有这样子的机会读到这些过去的大德们，可以说他们用尽了一生的心血为我们传译的这些经典，那让我们可以阅读到这些可以说真正的这个原汁原味的这样的佛法，然后还让我们能够正确无误的领悟到其中的这些道理。另外一方面来说呢，我也真的希望在未来各位如果有机会就是在自己要做翻译工作的时候，当然这或许是有可能的，像听法的各位，或许各位真的未来可能会做翻译吧。
所以未来你也可以这个追随过去的这些智者、大义师们他们的翻译的易经的方式哦，认真、慎重、小心翼翼的这个去对待每一部经论跟这些文献。不要觉得说我就看看几部这些注释啊，或者说你就懂几种语言，觉得就可以去翻译经典了。我们应该要把这种非常严谨的，还有这种不是随随便便的，而是真的是精益求精的，过去像祖师那样精益求精的那样的精神，还有那样的一种传统，这种精神传承下去，这样才不辜负往昔过去那些医师们的努力，还有经论的作者，包括了佛陀，还有那些无数的菩萨们、祖师们，他们所给予的那些开示和教导。所以我们真的是要想到未来更多的佛弟子，未来的人们而翻译，绝对不能是为了私利，为了自己的这个名称而翻译的。这样子的作为真的是一种很不好的，就是不好的行为了。那总之呢，古代易经的部分我想就先讲到这里了。那么第一堂课的时候，总之我们就提到，这次呢讲这个讲唯识30颂会以玄奘所写的《成唯识论》这个为主要的注释参考书目。另外呢，也会根据窥基所写的《成唯识论述记》作为辅助进行讲解。那么这次的课程我们有6天，我们会先来讲解的是《成唯识论述记》的这个序言的部分。但是呢，在讲这个序之前，就是《成唯识论述记》序之前，我们先要来了解一下它的作者窥基大师到底是谁。其实呢，他的师父就是窥基大师的师父，也就是《成唯识论》的作者玄奘大师，我们也应该要知道他是很重要的。那么玄奘大师他是这个中国佛教历史上可以说是最著名，也可以说是影响这个最深远的、最深远的人物之一吧。大概身为这样一个中国人，大概没有人不认识他吧，因为可能大家都看过《西游记》，而且只要是这个是华人吧，都看过，都知道，都看过这个《西游记》，都知道这个唐三藏的故事，那么也都知道这个玄奘大师，所以他大概是影响最深远的人物之一。但是我想他的这个故事呢，我们就放在后面讲到唯识30颂正文的时候呢，我们再做介绍。所以首先还是先介绍一下窥基大师的生平。
다会计的会计的日木之类啥，会计的日木之。那这个就是窥基大师的他的画像。他叫史窥基，公元632年诞生，圆寂于682年。好，这样看过了这个投影。他他是字弘道，他在家时候的这个字为弘道。然后他姓这个尉迟，然后他是京兆雍州的长安人，也就是现在的陕西西安人。那么他是唐代著名的一位高僧，也是中国佛教当中这个唯识宗也是法相宗的创始人。那他也称为叫灵机，也叫称机、大称机，也称为叫机师，或者他也单称叫做机。那么之后呢，最出名的名称法名叫做就是窥基，那也被尊称为这个慈恩法师。那因为慈恩是一个寺院，那因为他是这个慈恩寺的这样一位法师，所以他也被称为叫慈恩法师。那么他是出自一个这个将军世家哦。马国英的谜语开什么些？看给看魏强那个乱步长征相对他是这个北魏名臣这个平东将军哦，叫做尉迟说的后代。他的高祖父呢、伯父、父亲，那么全都是这个将军。唐杰的个马国英尉迟敬德是哪个的？马国英给他什么修饰？他的唐杰的个了呀，凌烟阁24功臣噻，24功臣是哪个的？的乱步切进进，你是这批下去。那么在当时呢，唐代有24个功臣，就是唐代这个建国的24个功臣当中的其中一个。门神是这些。那么中国传统当中有这个门神呢、
但我也那的，那这个的尉迟敬德的车了，那的马国元的那4年其中一个门神呢，尉迟敬德，一个叫秦琼，那就是唐朝的这样一个将军。那这部分故事就不多说。总之呢，这是非常的这个威风的这样的两个将军，所以就是因为他两个太威风了，这个所有的这个鬼怪都不敢进去哦。所以这是很有趣的故事哦，但这里就不多说。所以总之呢，就是尉迟敬德、尉迟敬德，就是他的这个他的这个亲戚，好像是伯父吧。总之呢，他是来自这样的一个家族。那么他的传记呢，依照《宋高僧传》里面来看，那窥基的他的母亲呢姓裴，所以叫裴氏。那么他当时呢梦到自己吞下了一个这个月亮，这个月亮是手掌大小这样一个月亮，然后呢就这个怀孕了。那么窥基出生之后呢，从小呢就跟其他的小孩子不一样，就非常的聪明，然后非常的聪慧哦，他能够背诵数千言的这个古代典籍哦。而且呢，他也非常的这个爽朗哦，就是非常的豪迈，就是非常的气宇轩昂，因为他是来自这样一个可以说是这样一个将相之家吧，将门。所以大家呢选上个他妈的科技节约科技通为高里啊。所以呢，玄奘呢有一天呢，就是他是在这个田间小路上啊，他遇到了这个初遇这个窥基大师。他当时呢，这个窥基大师他是面容非常的俊美的，而且他的行为举止呢也是非常的好的。这一形容叫经典说他非常的通达明晓的。所以当时玄奘大师就对旁边的人就说：“他真的是这样一个将士之家的孩子。”而且他也说，玄奘大师也说，似乎呢我们之间有很深的因缘。如果呢将他度为这个弟子的话，那么这个法脉哦就有这个寄托之人了。这时候呢，转念之间哦，玄奘大师又想到，当时他从这个印度回来的时候，这时候有一位这个尼乾子哦，就当时有一个这个尼坚子就曾经为他卜卦时就说过，
他在回到就是玄奘大师他回到汉地的时候，会遇到一个这个天资聪颖的这个学生，所以玄奘大师就想到这个尼坚子，就是可能是一个外道吧，就想到说，哦，他曾经卜卦师说的这个话，他就想到，那个天资聪颖的学生应该就是这个窥基，所以呢，他就很喜欢这个小孩，所以呢，他就去造访、拜访这个窥基的父亲，他就这个劝说他的父亲希望能够让窥基出家为僧。那毕竟是这样一个不是普通的家庭，可以说是这个朝廷的，又是这样一个将军嘛，所以他的父亲听了之后，就当然希望他传宗接代嘛，继承家业。但是当然，玄奘大师也是一位可以说国家朝廷很重要的一位大师，出名的大师。所以父亲也没有直接的拒绝他，但是父亲就说了，这个孩子是很粗鲁蛮横的，怎么可能承担他就这样回答，就是说是粗鲁蛮横嘛，就父亲说粗鲁蛮横，他就说怎么可能这个承担得了听得进去佛法的这种教诲呢？玄奘大师就说，他的才能气度就是将军您所生出来的，您所生的。所以呢，这也就是我玄奘呢看中的。对，玄奘大师就这样回答。所以最后呢，这个父亲呢就同意了窥基出家。但是呢，这个窥基自己他是很抗拒的，他不想出家。但是呢，玄奘大师还是不断的再三的这个鼓励他、激励他。那最后呢，窥基还是就是这个勉强的同意。但是因为是非常勉强的嘛，这个非常的生气、愤慨的，他就大声的说：“需要答应我3个条件，那么我才会出家。”那3个条件是什么呢？第一个是我不断这个情欲，所以因为这里也提到他很俊美嘛，他长相很好，又是这样子一个将门之家出自这样子的家庭，所以他就说我不断这个情欲，这是第一个。再来第二个是，在中国佛教是出了家是不能够吃肉的嘛，所以那这个传统是在南北朝的时候那个时候制定的一个规矩。总之呢，中国佛教当时只要出家是不能吃肉，所以这时候他第二个规矩是说，第二我还是要吃肉，如果我出家的话，我还是要吃肉。第三个条件就是第三，就算过午，我还是要吃饭。所以他就说需要答应我这3个条件，我才会出家。那么这时候玄奘大师为了能够让他出家就觉得反正先让他出家，相信他慢慢就能够转变的。
就能够得到佛法的这种度化，所以就可以佯装的这个同意了他的要求，所以就要送他到寺院。所以当时呢，据说就窥基就用了3辆的大车，大概是这种马车吧，前面有马拉着的这样的3辆的大车，然后呢就装满了这3个大车里面呢，就装满了他想要的这种东西，然后去出家了。所以后来呢，有这样一种说法，就在《宋高僧传》里面没有说得很清楚，但后面之后有一种说法说，在前面的车3车里面，前面的车里面呢，总之一台车里面呢，装了都是侍女，还有这个酒食，然后一个车里面呢，装了都是各种的他喜欢的各种的经典，然后一个车就是他自己坐着。总之呢，有这样的，就是传说里面有这样的说法。反正呢，就是《宋高僧传》里面没有写那么清楚，但一般说法有这样说。所以总之呢，他就被称为叫3车和尚。所以平常人出家是什么都舍弃就出家了嘛，他呢是带了3大车的东西去出家，所以人们就称他为叫3车和尚。但是呢，在《宋高僧传》里面呢，里面有一段呢是窥基大师自己的一段，有一段他自己所写的这个《成唯识论》掌中枢要，他写的就是根据这个窥基大师所写的《成唯识论》掌中枢要当中啊，它里面有一段形容他自己，他写说他自己从小命运坎坷，那9岁的时候，他的亲人就过世了，他是这样写到的。那还有一些写到是说他的母亲呢就过世了，就是丧母，从小。然后呢，他也写到说，这时候他就自己孤身长大。同时他也写到，所以从小他就渐渐的这种可以说对于这种浮华的尘世升起这种厌离之心就远离了尘世。然后他从17岁的时候就想要出家为僧了。所以从这一段记载来看，如果这一段他的字数如果是真的，就是说从这个《成唯识论》掌中枢要这一段的记载是真的话，那么前面我们谈到对窥基大师的这种3车和尚的说法，那就是这个很大的冤枉了。因为这里写到，你可以看到他其实从小就是对于这个尘世轮回他是看破的。但不管怎么说吧，可以看到这里说窥基大师在17岁的时候，他的确是出家为僧了，他成为了玄奘大师的弟子。他先是住在了广福寺，那么后来呢记载说因为他真的聪慧过人，
啥？玄奘的念都，那大慈恩寺是啊，挺难。那么他就被选中呢，就跟随玄奘大师就入住到大慈恩寺。接着他23岁的时候，他就受了这个大乘菩萨戒，然后呢，学习这个五印度，学习这个印度文。那么，由于他聪慧过人，而且精进的勤勉的研究，所以他很快的就通达了这种梵语，还有佛法的各种义理。所以很快的就通达了各种的这些义理。所以当时只要认识他的人，听闻到、见到他的人都非常的可以说赞叹，还有这个佩服他。然后当他到了25岁的时候，他就开始参与各种的译经。他也是奉敕这个奉敕，然后参与了译经。就上一堂课也有提到，这个玄奘大师的这个助手译经的助手当中，窥基大师是最年轻的那一位，但因为就是他聪慧过人，所以才被选进去参与这个翻译的。不然，译场里面都可以说是这个精英中的精英嘛，大德中的大德啊。如果不是特别聪慧过人，通常是不可能被选进去的。가다 땡주 숨주점 기배 공전 도시 샤바난 도야르스 다가는 신 공기 다 계슈지 가야르스나 그뒤이냐 코랑기다 라메 근뒤네마 他当时呢有一个翻译的时候，他的一个特点是什么呢？就是只要是这个玄奘大师讲过的，一讲的他都会做记录。所以呢，只要讲过之后呢，他都可以记录下来，甚至他都可以这个讲说，他都有这样子的一个能力哦。전에 공기 체 신다제를 가르쳐 그러잖아. 공기 체 신다제를 슝게打过去了。这打我这把他能够通达讲说大小乘经论有30多部，当时有这样的一个记载。所以窥基他当时随时都会把自己所听闻的这些教授都记录下来，他非常非常的精进，非常的努力。当时可没有这种什么录音的设备，都是靠他自己的努力，然后记录下来。尤其呢，所以对于这些上师所给予的全部开示讲说，就是直到所给予的这些全部开始讲说都圆满之后，他的著书然后才全部完成。
那么他在这个书事方面非常的擅长。那么只要玄奘有任何宣讲他都会记录下来，然后予以这个书事，然后记录。然后历史记载说，玄奘大师每天会在黄昏的时候，大概是晚上8点，宣讲这些新译的经论。然后译经院的僧人，也就是译经助手，都会完成记录写作。而当时窥基在这当中，他是助手当中就是在玄奘大师宣讲的时候，他是在当中记录的人当中，可以说最勤奋的、最精进的。而他的记录下来的内容可以说他的功劳是最显著的一位。所以说呢，窥基大师的这些著作，大多数都是可以说亲授自这个玄奘大师的。也换句话说，玄奘大师的译旨也大多保存在他的著作当中。所以呢，后来玄奘圆寂之后，后人们都是以窥基的他的记述，还有他的这些著书呢，作为主要的依据的这个标准。玄奘库朗个这下边个熊忙不是多熊个多，他的库朗玄奘库朗个杂记论述记载多的哪落了呀？好的，他的杂记论述记载有这的。玄奘可是窥基库朗个这下边杂记论述记载都的哪落了？可是送到啥呢？那么在窥基大师所著的这个叫《杂集论述记》中，里面提到说一句话说唯言闲觉渺无一，随喜所闻经述记。就说他的这些精妙的之言已经绝迹消失了。他现在所写的这些记述呢，都是根据之前听闻的内容来撰写的。所以后来呢，随着玄奘大师的圆寂，这个玉华寺的这个译场也解散了，所以窥基大师也回到了慈恩寺，他继续的从事著述的工作，然后教授弟子，然后弘扬唯识的这些见解学说，所以大家这时候也称他叫慈恩法师。那么很多学者也研究之后就说，都认为真正唯识宗的宗师，最主要的创建者就是窥基大师。但是因为他的很多见解主要是来自于这个玄奘大师，所以也不好说他是这个创立的宗师。但真正法相宗的这个祖师是从他开始的，窥基大师开始的。所以总之呢，窥基的一生呢，著述是非常的丰富的，多是这个书主都是注释，所以他有一个名号叫做百部书主，其中非常著名的、知名的有44部。那现在保存的呢有24部。
那那本来现在想给各位看这个有24部是哪24部，但这里还没有翻译成这个藏文。那同时，因为有些经典是似乎是没有藏文的，所以这里没有给各位看。所以窥基大师的著述是很多的，他的这个涉及面是很广的，他有这个唯识，有关唯识的，有关阴明的，什么都有。但是呢，主要的内容呢，重点是什么呢？还是以这个瑜伽唯识学说为这个内容的重点。而且呢，凡是呢有关经论，可以说基本上都有这个注释。之前我们说唯识的6经11论哦，可以说唯识宗6经11论，窥基大师基本上都有这个注释。他不仅呢会把玄奘大师新译的这些经论都会一一的写下这个书记，而且呢，他也把这个真谛论师的这个旧译的这些经论呢，也会加以这个解释。所以从现在的目录来看，这个窥基大师的著作，所注释的著作，这个除了弥勒所著的唯识的经典之外，主要是吴卓世亲以来的这些唯识的论点。那么其中呢，又是以这个护法这个论师这一系的这个唯识学说呢为这个重心。当时这个窥基大师他提议编译以护法论师这个注释为主的成唯识论，当时就是他提议的。那不仅如此，他不仅做了这样的提议，而且呢，他也对于这部论呢，他也再三的写了很多的注释。对于这部论，有关成唯识论的，他的注释呢就有4种，总共呢多达了36卷。首先呢，一个就是成唯识论述记，就是有20卷，这是所有的可以说注释当中呢卷数最多的。再一个呢就是别抄，成唯识论别抄也有10卷之多。再来呢是之前多次提到的，就是掌中书要，那这是有4卷。再来还有一个叫这个料简呢，是有2卷。总之呢，窥基的著作呢，主要是以玄奘的这个讲解还有释论为这个依据，也保留了玄奘的很多的学说，所以他的著作当中，著作集当中可以说集中了他们师徒2人的思想。
特别这里要提到的一点是什么呢？就是他有2部英明的论点，就是他注释了玄奘大师所翻译的2部英明论点，一个是英明入正理论述，릭발은 중국 사야지 예버체 디기 제바 방법 주 예버지 규지 제샤 다들 니버데 가르사나 这个有6卷。然后再来一个是英明正理门论数类记1卷。那这个对英明学呢也多有发展，所以窥基大师他不仅是弘扬唯识宗，他对英明的这个弘扬也有很大的贡献。那么窥基的这个英明呢，后来就是由他的这个弟子这个慧沼然后来继承。然后之后呢，再传给了这个智州，然后之后呢，再东传到这个日本。那今天大概就讲到这里。